黑涩会妹妹 LB 近年来转战主持圈，在演艺圈内相当活跃，也时常会在社群上分享生活日常。而近日她在深夜发文悼念外婆， LB 晒出祖孙合照，在内文中感性写下：“大美人，谢谢您成为我的婆婆。我原以为生死以外的事都是小事，但生与死其实也是再自然不过的事。而生命的珍贵就在于我们曾经共享这些平凡的小日子，说说笑笑，哭哭闹闹。最后写到：我们永远想念您，再会其他宇宙见。”LB 于十月底上传短影片时透露外婆离世，更在文中表示：“谢谢您在我无处可逃的时候给我一个城堡。”他与外婆间的好感情让大家看了都忍不住鼻酸，纷纷为他加油打气。